班主，你为什么让我去成优集团啊？因为你能改变许多错误的事情，而且在弄明白你的灵印之前，我会以管家的身份在身边保护你。管家？嗯，今天我先教你用餐礼仪，来，左手拿叉，右手拿刀。抢了咱们的总裁宝座还留守能有？放心，女流之辈容易为情所困而放弃事业，我请个吸血的华尔兹。什么？那个让无数女生堕入情网的深城第一情圣？那是世人对我的误解。迷醉情场的浪子，只因没遇到海誓山盟的人，他会是谁呢？先别管是谁，三天之内让布丁沦陷，多少钱都行。做不到啊！一分钟，只要一分钟，我会让他忘记男友，成为我爱情的俘虏。不愧是吸血的华尔兹，不过你能把女朋友先还给我吗？你当总裁，我就是你的管家。只要把布丁搞笑吗？只要一分钟，我会让他成我爱情的俘虏。可是他们派来对付我的。嗯，我是哈佛管理硕士白一航的同学，如果我出手，你那白发男友根本不是我对手。他还想改造你，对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那家伙天天要我学礼仪，总说我切牛排力气太大，我可力气太大。他并不爱你。他说爱你，你可以是任何一种女子。他认为你不够，你才需要做全能的女子。我不想对付你，让我来帮你。他对你爱什么爱呀？到地方了，停车！我干嘛紧张？我和馆主根本不是那种关系。心动了，欲擒故纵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先生。那边的门坏了，走另一边吧。丁，你回来了。我回。我回来了。你没事吧？撑住啊！我送你去医院。馆主郁闷了，肯定因为那小孩换装太辣眼睛了。馆主，看我们的吧。以后不许那么穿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还是学生啊。为什么呀？学生该穿校服。